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用具的钱财才是自己的，金钱要能接受，也要能取舍。用具的钱财才是自己的，不用再多的钱财，最后还不知是谁的。舍得舍得，以舍为得。如果我们不能了然这其中的因果之关系，就不容易明白以舍为得的妙用。在今天的节目开始之前，请您动动手指点赞订阅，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在田地里没有播种，哪有收成？对于亲戚朋友，你不先跟他们往来，平时没有送礼之意，又怎能获得他们的回礼相赠呢？舍看起来是给人，实际上是给自己。给人一句好话，你才能得到别人的赞美；给人一个笑容，你才能得到别人对你的回眸一笑。舍和得的关系就如因和果，因果是相关的，舍与得也是互动的。能够舍的人一定是拥有富者的心胸，如果他的内心没有感恩结缘的性格，他怎么肯舍给人？怎么能让人有所得呢？他的内心充满欢喜，他才能把欢喜给你。他的内心蕴藏着无限的慈悲，他才能把慈悲给你。自己有财才能舍财，自己有道才能舍道。所以我们劝人不要把烦恼愁闷传染给别人，因为舍什么就会得什么，这是必然的因果。我们喜欢太阳，因为太阳给我们光热；我们喜欢大树，因为大树给我们阴凉；我们喜欢儿女，因为儿女给我们孝养；我们喜欢朋友，因为朋友给我们帮助。如果太阳、大树、儿女、朋友都不给我们利益，我们怎么会欢喜他们呢？如果情爱是束缚，你能舍去情爱，自然就会得到自在；如果傲娇是烦恼，你能舍去骄傲，不就能得到清凉了吗？如果妄想是虚妄，你能舍去妄想，不就能得到真实了吗？如果挂碍是痛苦，你能舍去挂碍，不就能得到轻松了吗？所以能舍什么就能得什么，这是必然的道理。出家僧侣，出家无家处处家，如果不能割爱舍亲，怎么能够出家学道？怎么能够云游四海，弘法利生呢？古圣先贤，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。如果不能舍己为人，又怎么能够名垂千古，流芳青史呢？舍要能以慈以利，亦即要能给人善，又要能给人利益。四十二章经说，仰天吐唾，唾不至天；还堕己面，逆风扬尘。尘不至彼，还奋己身。施舍亦如送礼给人，如果我们所送的礼物不恰当，对方不肯接受，那就只有自己收回。所以我们应该知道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的道理。总之，以舍为德，妙用无穷。五人要能学习舍的性格，金钱、物质、知识、技能，能将其舍给别人，你必然会得到金钱、物质、知识、技能。舍给别人好的会得到好的，舍取性格上坏的也会得到好的。当我们把烦恼、悲伤、无明妄想都舍了，自然就会得到人生另外的一番新境界。日常生活中，每个人每天都可能不经意间用到两个的汉字，舍得。你舍得吗？会有什么舍不得的？他真舍得。一个舍，一个得，看似稀松平常，其实蕴藏着大智大慧。人生尽在舍得间，谁参透了舍得之间的大机大用，谁就参透了世事人生。真所谓百姓日用而不知，人生舍去童年的幼稚，得到火热的青春；舍去青年的激情，得到中年的稳健；舍去壮年的盛气，得到老年的睿智；舍去暮年的老病之躯，得到的是生命的新的轮回。生命就是在这样的舍与得的过程中实现超越和升华。农民舍去了汗水，得到的是粮食的丰收；工人舍去了体力，得到的是产品的完成；科技人员舍出了智能，得到的是技术的突破；士兵舍去鲜血和生命，得到的是国家的安宁和英雄的称号；艺术家舍出心思与精力，得到的作品的赏心悦目；商人舍了本钱，得到的是生意的盈利。没有舍与得，就没有这个生生不息、多姿多彩、气象万千的世界。舍得舍得，明明是两个字，舍在其前，得在其后。然而世间很多人因为贪欲迷心，只想得而忘记了前面的舍字。只想得不想舍的人，结果可能是失去一切。多少贪官贪得无厌，金钱、豪宅、名车、美女、古董，什么都想得到，
多多益善，其结果失去了民心，失去了公职，失去了自由，甚至失去了宝贵的生命。多少贪婪的商人弄虚作假，瞒天过海，铤而走险，其结果一朝东窗事发，身陷混无，钱财尽散，一无所有。舍得舍得，以舍为得，得从舍处求，方是智慧稳健之举。一个人的成就越大，其所要舍弃的也越多。小舍只会小得，大舍才能大得。难舍能舍，无所不舍，方能难得能得，无所不得。世界上最难得的是无上正等正觉及佛果，但在我们这个婆娑世界上，在2500多年前，却有一个人得到了无上正等正觉，成了佛。他就是六界众生的伟大导师释迦牟尼佛。释迦牟尼佛为什么会得到这种世间无上的珍宝呢？因为他在累生累动的修行中，难舍能舍，无所不舍。据佛典记载，在过去无量劫中，释迦牟尼舍身似虎，舍肉似鹰，舍过头目手足脑髓，舍过王位，舍过亿万财宝。而在现代生中，他舍王位继承权，舍娇妻爱子，入山林中修行，可以说是一个舍字成就了释迦牟尼的佛果。释迦牟尼佛在弘法的过程中，处处劝人舍，时时讲舍的功德。大乘佛法的修行纲领六波罗蜜可以用一个舍字统摄。布施是舍，布施又称檀波罗蜜，是佛家的第一波罗蜜。布是散布，舍是施舍。布施就是以平等心舍出自己的钱财物品、身体器官、方法智慧，以帮助更多的人，使众生获得益处，最彻底的布施。施舍了之后，不计较我舍了，我舍了什么，我舍给谁了，即三轮体空。可见离开舍就不成其为布施。持戒是舍，持戒又称施波罗蜜，要守持佛家最基本的五戒，戒杀生，戒偷盗，戒邪淫，戒妄语，戒饮酒，就要坚决彻底干净的舍弃杀掉生心。偷盗心、邪淫心、妄语心、嗜酒心，一言以蔽之，就是舍弃掉我们那颗造作万端恶业的贪欲心。因为正是贪欲的作怪，驱使人们杀、盗、淫、妄。无恶不造，忍辱是舍。忍辱又称免提波罗蜜，凡夫受辱，怒发冲冠，而修道者因为舍弃的分别心、嗔眼心，即使被人节节肢解，也会处之若素。何况骂请吹打，当然不能轻动其心了。之所以能忍，因为他们坚决彻底干净地舍弃了三毒之一的嗔。精进是舍，精进又称毗梨叶波罗蜜，就是专一勇猛勤奋的修行。很显然，除非坚决彻底干净地舍弃掉怯懦心、懈怠心、懒惰心，否则就不成其为精进。禅定是舍，禅定又称禅波罗蜜，就是身心处于入定的状态。而要入定，必须坚决彻底干净地舍除心中的杂念、乱想、热恼和浮躁，否则如何定住住。般若是舍，般若又称般若波罗蜜，即智多。般若是梵语音译，音译就是智慧，但般若会不同于世间所推崇的聪明心机，而是对诸法空性的彻悟。而要把握住般若的精神内涵，切入不二法门，则必须坚决彻底干净地舍弃凡夫的偏见、邪见、边见和一切自以为是的一知半解。可以说佛法的全部修行舍以贯之。佛教将布施注意于六波罗蜜的首位，称之为第一波罗蜜，是大有深意的。抓住了六波罗蜜，也就把握了佛法修行的纲领。而修行从舍字入手，则是抓住了六波罗蜜的枢纽。有人要问，舍后是什么？舍了之后，不是一贫如洗，不是空无一物，不是一无所有。舍即是得，舍财物者得富足，舍贪欲者得真乐，舍肉身者得法身，舍小我者得大我，舍邪恶者得正果，舍边见者得众道。无所不舍者无所不得。地藏菩萨本愿经中说，舍宜得万报。这本佛说舍得全面梳理和总结了佛教经典中关于舍与得和精辟论述，引用了大量大乘修行者广行布施的精彩故事，引领您彻悟佛法中舍与得的智慧和妙用，帮助您快速切入大佛法修行的关键。
直到您在人生中巧用舍与得，转化命运，逆转成败，获得真正成功与快乐，启迪您步步深入佛法大舍大得大境界，难舍能舍，舍物所舍，正道得果，获得彻底的解脱与自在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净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